哦，起床喽！先穿上我的大衣服，再穿上我的小裤子，找找我的小帽子。哎，戴上这个试一试。哎，哼，叔叔，我要告诉我妈妈你抢我帽子啊！哎呦，叔叔不是故意的，叔叔就还给来，叔叔给你戴上。好啦，戴好啦。哼，哎，我再来试试这个吧。哦，我的帽子你也敢戴，赶紧给我拿下来。啊，原来是僵尸的呀，好好好，好好好，还给你，给你戴上。哼，我走了。哎，这个帽子应该是我的吧。哎呦，光好抢，你自己多大脑袋，你自己不知道呀，你戴的是我小丽的帽子。哎呦呦，原来是小丽的呀，小丽的呀，给你，还给你还不行吗？哼。哎，那我的帽子哪里去了呢？葫芦娃，葫芦娃，一根藤上。哎哎，小青蛙，小青蛙，你快别唱了，快把帽子还给我呀！不给不给就不给！小青蛙，你看这里有好多棒棒糖，我给你呀！哇，棒棒糖，棒棒糖呀！还给你吧。哦，回家跟哥哥他们分糖吃喽。哎呦，我的帽子终于找回来了。